这期分享一下腾讯的一个会员的一个音效生成啊，还是挺有意思啊。可以先看一下它一个 demo。就感觉效果实际上还是挺不错的。然后这地方我也测了一下，就现在我们康费里面是可以直接玩的。然后这地方因为它对这个提示词要求比较高，所以我们用了一个mini CPM 4.5的一个，这个就是视频的一个提示词反推，这个你也可以用来做打标的一些。然后我们这里就反推它的一个视频提示词，然后给它可以看一下。因为这个是比较抽象的一个二次元的一个视频，所以它跑出来大概就是这么样子。然后这边我也用 Audio 试了一下，当然 Audio 的话，实际上我们就不用反推再写了，就大概写一下就行了。因为这个地方是二次元的视频，所以测的话效果就可能不像 demo 演示这样。如果你是一些其他的，比如说弹吉他这些自然的音效的话，应该就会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工作流的话，就是云端，如果你在云端玩的话，也是可以直接玩的。这地方如果你要下这个节点的话，这个 mini caption 的话，这个节点还是挺有用的，因为它视频的一个反推的话，也可以用来做就我们做劳拉的一个打标用。然后另一个就是这一个就是我们因为 S2Win 之前其实早就更新了，就现在就 KJ 早就把它支持到现在可以支持这个姿势的一个控制，这也是它本来就有的一个就是 pause latency，就我们可以用添加姿势。可以先看一下吧，我这地方因为我没有这个唱歌的视频啊，就如果你用这种跳舞的视频的话，实际上它是可以生成的，但是它的一个动作就它的一个嘴型可能不会有那么好啊。あっという間に来てしまいますね。整体来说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效果，感觉还行吧。然后这地方，因为我这个地方用的是二次元的那个视频，二次元的视频就知道的话，我们是识别姿势，实际上很多二次元的视频都识别不出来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它就没有识别出来姿势，就是完全是黑的。然后我之前有用过另一个视频测试啊，就如果你的视频姿势是那种，就比较就是比如这种跳舞的，然后它的一个动作的话，会因为拉伸导致一些问题啊，这个就你这里记得适配一下就行了。然后其他的就是这边你可以上传你的音频，或者说如果你是想视频上传音频，把音频拉过来也是完全可以的。然后这边加一个图像，然后这边是设置我们一个帧数以及宽高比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你的一个姿势的一个视频，然后生成，然后就可以直接点乱了，然后跑完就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因为我这边第一次跑的时候实际上是有那个姿势的，但我第二次跑的时候换了一个视频，所以它就没有那个姿势了。主要还是就因为这个视频的原因，因为这个视频它太偏二次元了，所以它没有识别出来啊。就是这两个东西啊，然后推荐的话还是这个会员蜂鸟，然后这边我也有，我把 Audio 也放在这里面了，具体自己要用哪个就可以自己多试一下，因为整体试下来我感觉差不多吧，就还是要看个人的一个选择。Audio 也是很强的，比如我们之前还有一个那个 Sync Sound，但是我感觉 Sync Sound 稍微有点麻烦了，而且有点慢，所以还是推荐用会员 f o n 吧，这个会比较好一点。然后说一下这个 mini caption 并不是必须的，你也可以把它取消。比如你这地方如果你上传视频，然后你想自己写提示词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它这个提示词会要求比较详细一点，这个就看你自己怎么写了。一般来说，我们用这个反推肯定是更好的。如果你没有这个节点的话，你也可以自己写提示词，这个就看自己的一个选择。然后如果你是云端玩的话，就是你用邀请码有1000点，每天登录有100点，免费白嫖的话应该是够用了。然后第三个分享的就是我们 USO，就是我们字节跳动可以开源的一个图像的一个编辑的一个。就它可以做各种，比如风格迁移啊、姿势改变啊，反正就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些参考吧，我感觉还是挺有意思的。比如这种梵高的画呀，或者那种铅画呀，还有这种风格的一个迁移，以及图片的一个合成，这种就我们 Quantise 能做的事，就它 USO 也很多人做。然后如果你是在 RH 玩的话，因为它是内置了，就是它直接就内置了这个 USO 的 sample，就使用的话就非常简单。这边上传你的一个图像，然后这边是你的一个风格图，比如你要用什么样的图像来做一个风格迁移，然后这边的话就输入你的一个 style 的一个提示词就行了。其实你不输入也是没有什么影响的，然后这边直接跑就可以生成了，这是你云端的一个玩法。如果你是本地的话，本地的话就是这个 Config 官方实际上已经内置了，它用的是 Flash 的一个模型啊，然后它主要用了一个 USO 的一个 Flash DS 劳拉，你要自己去找一下这个劳拉呀。
这个就看，就它这边也有，你可以直接下载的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就如果你是本地跑的话，这个在官方的一个那个官方模板里面应该是有的。模型的工作流的话，你也可以直接下，然后自己拖到本地玩就行了。这就是本地跟我们 RH 玩的一个区别吧，因为 RH 毕竟是内置的，非常简单，我们直接用就行了。本地的话，你就是用 Flash 模型，这个也是一样的一个操作，主要做一个风格的一个迁移。然后大概就分享这3个东西吧，还是挺有用的。谢谢大家。